哼，你从哪儿找到这件鸡舍的？但凡有吃有喝的地方，逃得过我的鼻子。哦，我房间的龙凤糕是你偷的，我要从你隔壁搬走。你那芙蓉城的人是傻子呀？拿只鸡糊弄啊？这不还有几只鸟羽呢吗？给它插上，板砖，一会儿把鸡染上颜色，绝对没人看得出来。我可以试一试，但绝不保证不露馅儿啊！加油。 你干嘛？国玉要是从不做偷鸡摸狗之事，那你这给的也太多了，行吧？好，哎，板砖不错啊。 妙笔生花，一模一样啊！嗯，你确定这东西跟我们在树林里看到的是一个物种？不像吗？像不说像不像吧，这个鸡愣头愣脑的，哪有一点点神鸟的气质啊？我看你们才是真的愣头愣脑，有几个人见过真的九色？嗯，先这样吧，下一步就看能否引出不要了。